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《文评论道》。今天我们为您挑选的棋局呢是2017国际知音赛，围棋男子个人的决赛，是一盘快棋，由中国的柯洁九段对阵韩国的朴廷桓九段。这两个呢都是中韩现在分别排名第一的选手，可以说是巅峰之争哈。是，柯洁和朴廷桓他们是老对手了。是的，因为两国都是排第一、第二。对吧？对对，在这个来回都是现在最比较热门的啊。这个柯洁，那么这次他知音赛是但是快棋，我们今天对快棋，他个人和这个朴廷桓。因为柯洁呢，他之前一段呢，他在联赛上还有别的比赛上，他发挥的并不是特别好，有一段比较低迷的时间，所以说呢，这个国际上的排名呢也是非官方的，属于，说朴廷桓很有可能就超过他了。对，那么这盘棋如果他能赢的话，他可能还是排在这个就人类当中，这个国际还是排名第一。好，那么我们来看这盘棋吧。好的，好吗？朴廷桓之黑，他是。星位，他柯洁是白棋的二连星，是吧？因为这个是在中国举行的比赛，所以是贴三又四分之三字，所以这是知音赛。是的，知音赛，知音赛呢，它是多种比赛，比如说团体赛啊，这个以及这个还有别的什么女子赛啊等等啊。这个昨天于斌还跟我说，他说这个比赛呢，这个柯洁幸亏柯洁赢了，因为柯洁赢了拿了冠军，我们等于是就唯一的，对，他是认为说，俗话说，他说就剩这个裤衩，就是柯洁给赢了，这个成绩不好，最近的成绩不好。意思是混双也输了，女子也输了，是吧？对对。因为这个知音赛呢还有桥牌啊，那是别的项目，但是围棋这个项目呢，就是说，对，我们可能是并不好。围棋最近呢，这个像这有的比赛就不是说像之前有一两年啊个那么好。这个柯洁，因为柯洁这个联赛也输了一个五连败，所以说也要小心。现在对，不是说特别特别那样的顺畅。我们在2016的时候，我们好像拿了所有的世界冠军，但是2017年并不是所有的国际大赛都是我们的。好，现在看啊，嗯，这个直接三三是，这是柯洁的，直接三三，点三三，这个棋呢是都学 AlphaGo 的。大家都这么下，都这么下，这个棋走这个，但是这个棋啊，搬一个，这个棋是这个定式啊，跟柯洁和 AlphaGo 下的是一样的，基本相同的这个定式，是的，走的就这样，打吃，然后他提在这里，但是现在黑棋争子不利，他是走的这个，没错，争子有利可以走这个啊。他走这个，这个形状虽然说是定式，那么早点角，我记得聂老聂他是说黑的不错，他觉得黑棋不错，黑棋不错，他是觉得这么太早了点角。当然这个棋呢各有各的说法，是应该说是也现在属于现在定式，大家都在模仿这个点，但是好坏这个有一种说法是，这个电脑的棋啊，有时候跟我们的想法招数不对，不一样。主要是它能算的很多很多步以后，我们后续有没有办法，不见得能够跟得上。是的。我做一个比喻，就是说，他能举100斤，我们举20斤，但是呢，他的动作，我们也学他的动作的话，有时候后续动作不见得，那个架势虽然学那个架势，但后续怕跟不上。可能会受伤，所以说要适度的学。对，是的，看情况，不能完全模仿，还是建立在对棋的理解之上吧，我觉得。但这个定式，这是有喜欢，因为这么早有喜欢黑棋的后世的，这种居多，这是我这种现象。但是现在是二连星，它不位置高还算好。反正如果我下的话，我肯定不会白棋，不会点这个点三三，我肯定不会这么下。这个定式你喜欢谁？
这个下完了，我肯定站在黑棋这一边。黑棋啊，行，好，这是一盘棋啊，但是这个很大，你看这个挂角很舒服。现在就是黑棋很宽阔，嗯，关键是下面，嗯，黑棋啊，黑棋走的这个，他挂了一个，这个也挺好，这个挂是比较普通了，你配合大势，嗯，是吧？然后拆了一下，拆这个，这看起来黑棋的招法好像也没什么可挑剔的地方。我估计，黑棋应该喜欢黑的会多的。但是如果说他拆这边的话，白棋势必会往这边分头吧？我想会的，我想会的。投在这儿还是投在哪儿的问题？不管，就这一类的就行，即可。就这一类的会走的，我想会走的。他那面很大，这面所以他选的是这个。这个也不错，调定环这个不错，位置还不错，我觉得挺好。白棋二减低。这个也好位置，本来你要走这个，是吧？现在走这个，他还继续拆二。这个跳一个，对，非常普通。但下面黑棋啊，这个朴定环啊，我认为他为什么不继续走普通的？像比如说这个，我觉得是非常常见的。破了连扳是吗？非常常见。那不是这个是普通招吗？这最普通的招法了。或者你先拐一下。啊，拐一下，拐一下，忘记这个再打一下。这不是非常普通的吗？嗯，这个是应该说。这个电脑 AlphaGo 也是喜欢这个黑棋的，这个特别常见，常见经常能见到这个定型。如果往下走呢，我觉得黑棋还是相当普通或者可下，这个棋，对他没这么下，朴定环没走，变招了，尖冲了一个，尖冲一个，他要么还想走更高的效率，走这个，他说再走这个，还或者是走这个，这个就不知道了。当然，这个尖冲现在也流行。对，是的，非常流行。有新威小飞之后尖冲，这是有谱的。是的，白棋走这个也是在谱的。对，如果走，这是过去那个 AlphaGo 跟那个六十局里面有的，他是走这个 Master， 什么走这个？Master 的是要下这个，白棋希望走这个，再贴起来，对，是吧？白棋是希望这么下的，这样下是效率高，白棋效率高，他希望要这样，你要这样，他就这样。这个是白棋希望走成这样，给你战斗，但是呢，这棋啊，对他尖这个，一尖冲直接尖，这个我倒觉得我喜欢下白棋了，这样的局面是吧？就这个局部，嗯，这个局部下的很有意思啊，他是这个手挂一个，对。这个棋就有点儿，他那有一颗了在挂，这个有点出乎意料了，这个棋呢，其实现在白棋它的下法也有点多种选择，你爬一个也是一种选择，对，或者走这个也是一种选择，尖一个也是一种选择，尖顶。对，尖顶再加，他是单走的这个。柯洁下的还是挺积极的。柯洁走的这个，我发现他很喜欢下二尖低加。二尖看到没有？二尖这个这边也是二尖，但是这个二尖低加的位置总体来说还是挺合适的。是的。但这边呢就可选了，也有可能下一尖加，或者加的远一点，或者走别的都有可能性。但是他还是下了一个二尖。喜欢这个啊，喜欢这个位置，尤其是快棋。对自己的喜欢的招数不经意的就会下上去。这个 AI 好像也是下二尖低加。二尖低加。二尖低加比较常见。但是你要这个其实二尖高加也是可下。但如果尖顶掉那招法就完全不同了。或者单走这个也是可以的。可以的。但是他走这个之后啊，嘿，这个朴定环下的更潇洒了，他直接震。像这种棋啊很难掌握。是的。中央的棋啊这种。中央棋的作战呢、中央棋的一些定型啊，都是要求非常高的，都很难。我就现在看朴定环的棋也是趋向于往中央发展。中央发展。他是想要把棋子尽量的下到中间。号称韩国第一高手啊！但是你要知道你阵，我会选高一点，我就不让你阵。二线高加是吧？他阵了一个好，这个棋呢，白棋就飞了一个。飞一下，靠飞靠一个，这一战在所难免，这肯定是要靠力量来解决问题的。像是一个好的那个什么啊，你这个棋，他搬他这个，这个是不是不太肯呢？不肯。这个他不能挡下去吧？这挡下去有点太过了吧？选一个啊，这样，然后再靠住。就是这个意思吗？这个如果这样的话，我还倒还算好白棋啊。肯不肯呢？
也可以考虑，也可以考虑的白棋，哎，这我这或者班主这个，这面还好、还好，他是走的班，对，直接作战，这个地方复杂了，这个柯洁是很强的，哎呀，有点乱了，这个地方有点乱了，他压了一个，这个他才不会长一个让你说把这个子逃出来，我连两个子就弃掉了，那这个真的是相当乱乱战了。压这个，因为争啊，他怕这个还不是位置，这还又能跑出来，是吧？压一个，先看一看你，如果你顶这个，顶这个的话，他不然争一个，这个地方还有加，哎，那么白棋呢，强力的在这儿长出来，这个地方形成了一个战斗。白棋下的也强，柯洁对，哎，这个调停方案也不示弱，双方在这个地方这短兵相接，没错，就看这个战斗会下成什么样，这才是决定棋局的关键，所以这前面的基本上就是搭个架子，你关键还是看后面这个具体的怎么操作，下的这个地方是一个就比较有意思了，他是搬进来，他搬了一个，哎，这个是第一杆要搬进来，对，看着觉得一般呢，是有棋这能给破空。还是感觉可以，他是走的这个尖回去，尖这个是，可以先立下来，立下来，立下来就是说你如果断，我会走这个，对，我先把这个子给吃通，对，他是希望这样打吃，打吃我提掉，然后提掉，对，那我在这个地方还有跳进来，这跳进来，这挺合适的，黑棋这样，这样好，这还有跳，这跳这个也厉害，是的，你说立再一跳这个，这个黑棋好。但是他不会走这个了啊，柯洁也没跟着走。对，立的时候，立的时候他也没有断。你如果搬呢，觉得跳进来他也觉得不满意，他是直接把这个角给拿住。这也挺狠的。哎，直接拿住这个角，直接呢就你吃我呢就吃吧，吃完我也白棋也厚了。哎，你如果长呢，我就跟着分段。是的。这个也是比较凶的啊。黑棋跳的对，黑棋跳这个，他如果跳这个，他会扳住，白棋比较满意。对，没错。长这个，他会尖这个，对，作战。他是跳这个，跳这个呢，白棋要飞走这个，否则被你立的受不了。没错。这必须要扳。那这个形状啊，我觉得这个黑棋有也有一些毛病。看起来这形状一点也不是那种联络的很完整的样子。对。他得小心自己的形状的弱点呢，受到白棋的冲击。哎，而且呢，还得跑得好一点，你不能让白棋的目太大了，就觉得也挺吃亏的。所以，这黑棋并不是很好处理这一。对，这个地方黑棋走的是，你看这个是比较普普通通的，它是往这边飞了，飞了一个，飞一个啊。然后呢，白棋在白棋也飞了一个，飞这个，这个地方是一个。无法地带中间有多种变化，比较复杂。黑棋把这个走了，是看样子啊。我觉得白棋的方向看起来还不错，刘老师。方向啊，因为它可以顺势往这个人家的空里面进入嘛，它就靠过去，靠一个啊，只要这个头不被蒙住就可以了。对，那么黑棋哪个地方？这个，我总觉得黑棋这么作战，这个地方好有点太强硬，稍微勉强了一点，有点强硬。现在走成这样，他黑棋再往这儿退一个，对，这个时候白棋啊，柯洁啊，来了个狠招，靠一个。他说你这个联络就算连完了，靠一个，这个地方是一个棋筋，本来你要这样，当然是个好形状，这个地方在这个地方它是有个靠啊，有断的问题，对，你如果走这个，他这一双就断了，现在呢，你要走这个，这双也断了，冲他能退，这个就不行，是吧？所以这个靠一个是手筋呢，对，靠他靠的难受了，因为他这个棋形本来这个靠就是一个要点，它是一个黑棋的。如果你只退的话，这个形状不对，是，而且马上就隐含着要断你。对，这个他又不肯这么忍，然后他是走什么呢？他是剁走这个，他挖了一个，他希望你走什么？希望这样打吃，展现手筋，走这个，对。再打吃，他希望这样。假如说接住的话，他挤一个啊，那合适，怎么都连上了。对对对，这个他是希望这么个连法。那么这个棋挖的时候啊，白棋也有好棋，白棋啊，白棋顶了，单顶好棋。对，
因为这个时候作战正合适，你这儿都锦旗都没用了，你冲着我能退，你走这个我能够这样作战。嗯，这个白棋没问题，嗯，作战没问题，黑棋不好办。对，哎，直接的，所以这个顶是成立的。嗯，这个顶很好。顶一个黑棋现在搬。对呀、啊，他这个棋有点难过。他下的难受，他不知道怎么连了。他不知道怎么办。如果单走的话，估计是连不上的这。单走哪个？单走这个。单走对，不管走哪个的，他都连不上。你走这个，一拐这两个断点怎么弄、哎？他大概会走这个。是啊。嗯，这个这个段和这个段，他能取、二取一。是的。可能不太好办，嗯，是吧？哎，他走这个也不行，走这个您刚才摆的就是白棋冲过来就可以了，是吧？哎，对对对，这个不行，是吧？嗯，哎，这个棋他怎么办？他走的这个，他走这个，嗯，白棋拐的时候然后再贴。哎，他这我总觉得他走这个是不是还可以考虑应该这么走，是不是？想想办法，因为他这个棋还有一个挤这个的问题，挤走这个、走这个是吧？对，我就虎在外面，挤在这里。挤在这儿的话，他是不是有可能打在外儿？哎，对对对，他反正不管怎么，他能够回家这个。啊、但是这个有点难受。对对，这被提一下。或者单挤这个之类的，单挤这个。单挤。哎，这样打我打这个，这有个双打。嗯。哎，考虑考虑这一类的棋。因为白棋我觉得这目标还是挺明确的，但是实在不行我就把自己走好就行了、他不需要怎么样，这个的，然后团住我就接上，这还差一段，对，这个地方有靠，他的先手这就吃通、是吧，他走的这个地方是快棋啊，他们也没有、细算是吧，不是，没时间来不及了，他觉得第一感是这个、这个倒是第一感，嗯，对，这种地方就需要时间计算，第一感，对对，确实是走这个，他把这个吃了。嗯，因为现在你要再走这个的话，他不是提，他能走这个。嗯，这个棋，这被断开了。这不能走这个，这个不行啊！你要这样，这样，然后他还能断这个。对，这个可能黑棋也很麻烦。嗯嗯，所以在这个时候啊，就这样的棋啊，他不能打，他没走这个，他走的什么？他走的单粘，单粘，对，单粘，他接下来几先手，现在挖不断，挖这是双就要吃。对了，嗯啊，然后接下来的这难题先交给白棋了，你这断吗？如果说要断的话，那他先外面先把你先滚成一团，对，先让你形状不好看、是吧？哎，然后这里面总能活了，这几个，对，几一个，这个是个先手眼，然后这一长就行了，要杀他总是不容易。对，你这个棋。打这个能双脚吃、走这个呢它能长，对，哎，这个白棋先把你打成一个饼，它也算也心情也好一些，而且这狠一点的话它可以不打，它不打的话可以连扳下去做棋，有这可能性，我觉得是、这个棋总是黑棋死不了，它能打着你、它就高兴了，对，嗯，所以白棋呢它选择了打在外面，它觉得这地方呢我不是非要把你断开了，那给你啊，反正你也是活的，我又吃不掉、你，何必呢？是，那黑棋搬一个，把吃接上。好，这么交换啊、这个地方要粘上，打这个被打了。对。那么现在挖吃，挖吃是、看起来的话呢，好像白棋的攻击并不是太成功，但是白棋也走到了这外面，这一手也挺大的。哎，白棋现在你看，你这两个子在这里交换成这样，白棋的眼位很多，这里又有提，这个很厚了。是。他在中央下厚了之后，你这儿便宜的只是局部，他白棋来说还是收获不小。嗯。他用这个头很大，嗯、这几个子之后，你影响你的中央以后的这种进程。嗯。所以这个中央大，这局部还是小。对。哎。如果这么走的话，当然是也是一步棋啊、也是。那黑棋是不是从上面挖过去算了？就这样。那也有可能。如果提我粘上，那不是挺合适吗？是啊，哎，就算了。走到外面了。把这个定形成这样，你大概是提我这个，我就粘住。对。你们顶一个呢，我就断了，这个就很大。是。是吧？嗯。这以后飞跃也很大，所以呢，白棋也不肯随便的。他脱线了。哎，对，脱线这个是好棋，很聪明的棋。嗯。他不要继续走。这下一尖顶，尖这个大，否则被他拖了连扳很大。对，这拖一个连扳黑棋，这个太大了，这个尖一个非常大。
就在这一代白棋看起来收获还是挺大的。黑棋下得好，这个棋这一代柯洁，我觉得还是虽然是快棋，他的掌握全局很有水平的。嗯。那么这个地方其实留个黑棋下好，你如果你要比如说你走这个，那我再度过就对刚合适。哎，对，所以说这个给你走，那么黑棋让你，你这个地方总是有一手棋了，嗯，黑棋来这儿补一个是吧？他可能一时半会儿他也不知道走哪儿。对，其实我觉得这补一个真的不是太大，不是太大嘛，这怕这打过来了。对，哎，只如果说他肯打过，那我当然走上面就很合适，关键在于他想走上面的，他又怕他打过，所以他就难受。对，他不知道走哪儿。他虎了一个。他是虎了一个。嗯，现在虎了一个白棋呢、嗯？白棋立刻就动手了。他关键不是说给你，他不是这么弃子。对。他还要全部都要。拽出来了。这样全部要，这个连扳让黑棋也很难过。嗯。也很难过，也没法吃的。对。嗯，就是很难受。哎，你不知道这是好棋，连扳是好棋。下不动了，有点。哎，对。这个棋呢，你打哪个都不是，都不好打，你还跟着长，然后再来贴一个，是吧？哎，这黑棋，我觉得当初会不会再后悔这个虎过？对，是黑棋，这个没啥意思，走了半天，这个角是活棋，嗯，哎，角是活棋，没啥。所以我刚才觉得他这个虎过的可能有点问题。嗯，那跟着走是吧？嗯，他接上。啊，这个时候接上了，这个接上白棋拐。这黑棋拐一个，它断了、嗯，断了就是说你粘上呢，哎，我这扳你也吃不着，实际上吃不着，它就长吃不着，然后直接顺着空，对，进来的，哦、对，啊，挺合适，这样正好进去了，对，而且自己还下得挺厚，竖一排，这黑棋要吃它不太容易，这肯定。对，其实我觉得这不断直接扳着长也没关系。哦，我觉得扳外面挺好。扳了长就即可，那、嗯、以后再断。是。现在它是断了一个。嗯。然后黑棋靠了一下，靠一个，好，在这儿想顶，弄点东西，嗯。然后他这靠一个，我觉得像打将，看起来。嗯，对，这个快棋嘛，啊，打将，白棋走这个了，嗯，他也不冲，嗯，他认为这个合算，嗯、这个也行，这个反正脚上活了即可啊。对，他可能在想这一代应该怎么下，他选择了这个跳，算了，给你了。啊，白棋把这个吃了，这个吃通很厚啊。这样的话就是说，白棋这个铁厚它都通了，但是它黑棋呢，它总不是这个一连呢，这个地方也是换了一个方向，在这儿经营、嗯，又是换一个方向，对，也可以啊。是，现在呢就是面临着这个黑棋下面怎么经营这个空了，嗯、是吧？下了个尖冲在这儿。哎，这个棋又是一个流行的，对，特别喜欢尖冲。尖冲、哎、也是好位置，现在真的是好位置。这个时候下挺合适。哎，合适，觉得。对，这合适。哎，这个合适。嗯、这个呢，这你看，瞄着这块棋要成空。对。而且你这块棋呢，它也照应了这两个字。嗯。挺好。现在这个黑棋这块空呢？会成多少？嗯，其实是一个关键了。主要看白棋这个，进入要进入在什么？他肯定得进，关键得进在哪儿？然后这空得破成什么样？这是关键。对。到底是怎么个进法？嗯。像这一代，刘老师，您觉得这进入这个完全没有目标啊？看起来你只是这样，他可能就算了。嗯。比如说，他就贴一贴，对吧？长。这一类的，他白棋就等于是，你这样走呢，他等于他也把这个救回来了。嗯，这样也救回来了，等于所以都不太肯。看你白棋怎么定型。嗯，也是看。如果这样的是比较普通的了。嗯，但是黑棋就白棋还不愿意可能。你如果只是这样，比如这样加一个，这样这是黑棋喜欢的。可能喜欢黑棋喜欢的、嗯。如果拐打了，他正好打住。黑棋最希望就走成这样，你就走到外面。这是希望走。是的。你扳我就退。嗯。把这个都围上了。嗯。他是最希望于这样。嗯。以后这黑棋在这儿扳了打了先手是吧、嗯？所以白棋不能走那个，这个是太俗，这不太普通太俗了。没错，白棋肯定考虑要进入。不要那么走，因为现在点三三不怕了，嗯、所以不要去尖就加那个了。嗯，现在白棋怎么样？在这个他先走了一个这个啊，
新位靠上去了。最近流行的，最近流行，嗯，这是最近比较流行的靠这个。是。然后黑棋长了一个。这是最近流行的，都是往这个方向走。其实黑棋这个长呢，我倒是觉得它这个反击的态势非常的清晰，它这个明显是在反击，就是说。如果说你真的想活脚，我可以放你活一点，但是我只要外面走后了，你这带你进不来就可以了。对，这个靠是的确，这个像这个都比较难。如果你走这个，他砸钉。对。哎，在这儿如果在这儿走一点，他给你了。嗯。那靠一个呢？这个形状是不是好？它长在这里，长在这里呢。这个地方如果让它成空的话，也舍不得。如果你 是有点大，它扳脚是吧？对，扳脚它拐一个，拐一个，就看起来黑棋就想，你如果实在想活脚，我就给你活个脚呗。对，如果你断嘛，它打了力是活脚。对，它就先看看试试你硬手啊。但是拐一个呢，这个脚上如果活，大概这一类的活一个，可能是应该能活吧？哎，也算活。基本上有希望活的。嗯，他这个要杀的话，黑棋要杀他，他只能这样杀，点进去。对，这边人家一长，这还能吃得掉。不是，他有个这个。对，他有个尖，但是他长的时候，他局部是他最狠的就是夹住你。对，局部是这么要杀。是，是有可能。嗯，哎，但是呢，这个棋他先长一下，他已经有点花了。你走这个，他这一类的啊，对，怎么都能不？他有可能出棋。是，有可能出棋。往外走，哎，但是他就要看看你。现在呢，你要走这个，他有可能脱先走那面了。嗯、你比如说走这个，他有可能脱先往那面走，怎么走了？对，走大的了。对，那现在白棋走什么呢？这个棋真的是一个比较复杂的局面了。我觉得柯洁是不是特别喜欢这样的？哎，对，嗯，这接下来怎么去掏这个这边的空黑棋的模样进入、嗯、啊？从哪个点进入？这个是非常考验人的水平，真的是。这是一个非常选择难点，是非常困难啊、嗯！我们给大家留点思考的时间吧，让大家想一想究竟应该进在什么地方啊？好，休息一下，一会儿见。好，欢迎回来。我们正在为您讲解的棋局呢是2017世界知音赛围棋个人快棋的决赛，那么刚才呢和刘老师为大家讲解到这儿，黑棋刚刚拐了一个在这儿，那接下来白棋应该怎么进入黑空？对，这个是一个大难题，确实对于快棋来说就更困难了，关键还没空计算。啊，这个棋柯洁这个人高一胆大，确实，我觉得他棋太厉害了，艺高真胆大。哎，他走的这个，这往这儿掉，着实没有想到。他反正我是很害怕的。走在这个地方直接进入，嗯，这个棋我第一感就是干脆就这么杀。对，我觉得肯定他敢进到这儿，我还不杀他。第一感是要往这儿，我反正是。如果是我的话，死活反正先闷进来再说了。我也是，你也是这样。朴正王为什么不走了？这个他俩下的很有意思，各走各的，把这个抠住。嗯，这个呢就把这个脚是吃透了。嗯，但是呢，你让他多走了一个。对啊，你让他在那连下两个。我就不明白这个棋，如果走这个，我认为这个地方的绞杀呢就是胜负的关键。这且下呢？这地方看能活不能。是。你活呢？我觉得很累。嗯，但是活成什么样不知道。嗯，计算你活，我以后回过头再来这个也行。对对对，是。但这个我不同意。走了这个之后，然后该白棋了，他把这个拽出来了。对，他这个好够狠，他就不但要把你全破了，而且他还瞄着你呢。他觉得。对对对对对，这个棋呢，如果你比如说这儿有一颗子啊，那就下法完全不同了。哎，对，下法不一样了。你要再狠一点，可以走这个。对。如果不狠的话，你就这个。嗯。这都可以。这样的话，我认为黑棋啊，是比较普通的那种招数。我觉得这个就比较普通。那么你走这个，我就跟着走呗，或者走这个是吧？继续这样，你就算跑回来，我这个空是能够安全的。我这个没有，对吧？然后我拽出个先手，基本上拽出先手。你要再回车回住这个，这样的黑棋其实空不少。对，他实战走这个，这个没有。他一走这个，一长。那么这个棋他走的什么呢？他是顶了，他不是走这个。对，是这样，就是说，白棋之所以刚才他的选点在这儿呢，主要是考虑到他长是先手，
他接下来可以跳过来，对，所以他选在这儿，这是还是有他选点的道理。但是作为黑棋这一方来说，我觉得无论如何都想在这一带反正先硬着他，先把他退路给他断开，对，这个是比较普通的想法。但是朴廷桓他选的是这儿，对，选的这个，然后白棋长这个、不过他可能这个下法他是比较黑的下法，他是觉得你长出来之后我把你靠断，你这个子呢就死进去了，我这手棋就省出来了，这个但实际上不是那么回事。对，靠一个，其实白棋也有局部也有别的棋、对，两个人的下法其实都是挺凶狠的那种凶狠。对、这个地方如果冲啊，他就是小尖小尖之类的、就是局部啊没什么，但是这个地方啊，说实话，这个变数就多了。本来你要这儿有颗子，稳稳当当，这都稳稳当当的黑棋、现在不对了，现在他该白棋下，白棋又开始这个一靠啊，我不知道该如何应对了。你这个棋呢，如果正常搬一长，人家逃回家了，是，这得口给人家封给人家了。现在他挖一个，对。但是挖是本行了，是要挖，但是呢这个棋啊，白棋就有棋下了，人家给粘出来了，都对，有棋下了，这个还得打断。对，他呢是他贴了一个，贴一个，他我觉得他这下的也挺有意思、他也不断打，断打提掉呢，他觉得这一下还损了卖掉了，然后这边呢，对对对，反正你这样冲你还他还不舍得呢，对，他要从这边走完了，他要把这个扳住。他走的黑啊、他特别这个棋呢，就是说你要最黑的是这个，如果走这个，他会有一个扳。这个棋呢，你要长，他走这个，这个地方有些贴下来。而且这小心一会儿，他还给你把这个长出来。这个棋不容易，就是说不容易死。这不太好杀，不容易死了。这里有个断打之后，这一带都有先手。你这儿断打先手，这个棋你自身还有问题的。没错。这个棋白棋就有头绪了，所以在这个时候，我觉得就追求原因呢，我觉得这招棋没必要补，应该还是应该走这个。他下的太黑了，太黑了，太黑。他一贴，他走什么？他回车了，他就是长了一个，朴廷桓长了一个，这个给你了。黑棋白棋也够黑的，他是先长，要不是把这个断打掉，这比谁更狠、如果这样打这个提掉呢、他黑棋还回来一步，还不肯，是吧？如果这样，是啊，如果这样，那么黑棋还能还行，是吧？对，回一下、这黑棋希望走成这样，他不是，他走的什么？他长了一个，长在这儿，你这个要压一个吧，然后我再打，我这个黑。他意思是你不走的话，我接下来马上就要搬你。那当然，这厉害。这个搬就把这三个子就吃下来了。那我必须要补、补这个是必须的。够黑。白棋能够落着先手，先手你看他不是说走这个，他是把这个场双。他还不补呢，这儿有个断，他不补。这个两个人都下的都够黑，够狠，够狠，说够黑。比谁更黑。他是走的这个，两个人都是力战的，都是第一人，然后都下的都互不相让，对，针锋相对，这个白棋能够这么拽出来，这么才明显便宜了，对，明显成功。哎，这个白棋下的很成功啊、然后贴也是必然了，这个不能被贴呀、然后他这个搬下去，这地方刘老师他为什么不能断呢？如果断，我很想断了他，很想断他这个立有可能、这立下来立一个有可能啊。立这个棋杀气不行，对，你等于是这个冲是先手嘛、等于成这样，他觉得这样的话的确你冲他能粘住，对，对吧？他怎下不动了，接下来下不动，你长他还能粘了一下的铁、气也有点不一样了，是吧？他害怕这个，那好像接下来是没法下，要不然被一虎打也虎出去了。对对对对，他害怕立、害怕立立下去。你都这个，他这一长你不知道怎么走，也挡不住，是这样吧？所以这个棋他就搬了一个，他搬也很厉害，搬你一断他一立，他很麻烦，他再长一个，他连回家了，长一个，接住这个白棋成功了，是这儿拽回去。这儿你现在再来吃这个呢，也不见得能吃着。他是走什么？他就接了一下。好，吃这个。接下来接住。接这个，接这个，他不是粘被你断了，他粘这个。他还不怕他断，他假如说他断了呢？如果断啊，假如说断，假如断，他首先现在我这个这儿有扳，或者我就点一个也可以。点一个，那他得
得挡住我。对，而且真难受，挡的。这个不行，这个死了。现在他不，他是断之前还先搬一个，这个有扣打，这儿有那个什么。对，哎，他比如说你要不走，那么我这至少冲那个什么了，还有扣打也厉害。嗯，现在白棋更狠，他是走的这个，都硬。嗯，这个时候你还可以断呢。你现在还可以断，是的。你若断，他会走这个，他还是这儿是吧？啊，这里。如果说他弯住，他就把这个断打吃掉。嗯。你走别的冲断，走这个他能唬住，是吧？嗯、这个不说，这个就活起来很累了，可能基本上活不了。而且，下面他还有冲断你，可以吗？这里还有味道，还有一些味道，嗯、是吧？就是说，即使这两个转换。白棋都不输，把这个吃掉，这吃的够巨大的，看起来。这个棋黑棋不敢，嗯，不敢断，断的话被他点了。哦，所以呢，这居然这么大，真是有点出乎意料。哎，觉得黑棋的空也挺大的，这么连边带角的一大块。嗯，不可以。所以呢，他必须补这个，补一个，没有办法。嗯，这是没有办法。但是白棋还不是接回去的，他特别黑，他就挡下去给他。这我觉得我是朴廷桓的话，我肯定先断了再说啊。我这心情太恶劣了。对对对对对对。这被人家先手挡下去，这空我觉得可能已经不太够了。有可能。嗯，所以很想断上去拼一下。是啊是啊。都唬到这儿了，人家还不忍回去。对，他觉得也死不了。嗯。因为这个有冲断，也死不了。下面也有眼位。嗯。他补了一个，那补这个。他唬了一下，这脾气真好，我只能说。走这个，还被人家飞着一下，飞完了之后连搬都搬不过了，搬了人家顶，只能立下去。是啊，你现在你要断他，他这个冲，哪怕俗冲也行。嗯，他这个有先手。这木太亏了，我这个先手。然后接上只能。对他还有这个先手。然后这边还被搬两下。这还有先手，这还有先手。啊、哦，这肯定吃不掉。我觉得这个，比如说搬了连搬一下，对对对对，这个这怎么吃？家嘛，他大概就这样。嗯，不过他这个棋本身不死，单立，这不单立就可以。嗯，这儿有一个有一个加一下，这里有一个这个棋，有一个这个棋，嗯，是吧？这儿你补起来很累啊。他只能团一个，团一个我这挤一个还有眼，半个眼，他加这一加就活了，是吧？所以这个棋啊，他也吃不着。哎，这个柯洁下的也很猛，贴一个是吧、嗯？然后呢，终于他点回来了，啊，终于这个白棋下的太高兴了，哎、太满意了，这个这全部冲下去了。在这个地方掉之前，这一串啊是白棋便宜了，是明显便宜了。嗯，这个黑棋看来就这个力量斗不过他，没错，就是这意思，确实是这样，这个是还是要靠力量来解决问题、啊嗯。如果被人家一直欺负的话，这空肯定是不够。这黑棋走这个飞一个，嗯，我总觉得像这一类棋就搬了打了虎就拉倒，就把这空全破了就完了呗，哎、了嗯，这个没啥，关键在于要把空破掉，哎，就这一类的大概普通就这一类，哎，就这一类的做差不多，对、哎，就把空破了，破就这种比较普通，是，他走这个，嗯，走这个，但是被他这个搬一下他难受。然后再打一下，打一下、嗯，然后又不肯沾做劫，是。那这个劫，白棋总好的。嗯，这个朴廷桓看来这个快棋不如这个柯洁弄得杀的有点难受。按理说他们韩国的棋赛都是很快的，所以他快棋应该是不弱，但是没想到这先手、啊、这不是一断手的，他就先算他的，那、嗯、提掉是吧？但是他这个沾是个很舒服的，这一沾。我走的是个六目，然后他就补一个，不补这一般也死，点也死，对对对，这肯定要补。不，他怎么不爬呢？爬？他觉得爬亏了吗？爬一个，这搬一下，是不是他害怕还是什么？死倒不死，他跳一个是活的。哦，但是他目亏了，觉得目也许目这样，也有可能他觉得、嗯、哎。这也是一种选择啊，对，一种选择。但如果您单挡的话，我是不能走这儿，不是一点好像有问题。对对 对, 对，那我只能回去还是？也可能爬一个也有也是可以选择的。嗯，这快棋，他觉得第一感就啪就走这个了、嗯，他认为这爬是他先手，因为你挡也是后手。对，挡是后手。再点他能力，是的。好，这个地方的死活问题，嗯、哎，但是他不管怎么说，他
不，你爬一个也劫财多。那倒是，嗯，这一下就没劫财了。对对对，嗯。那么现在白棋提，主要是个劫财的问题。嗯。现在黑棋走什么呢？找什么劫呢？黑棋啊，黑棋。他就搬一个吧，他觉得他打不赢，他既然打不赢，反正就爬呗。这是个劫财，他也不走。啊，他没有走，他是搬这个。对啊，这个棋他还这个对死活还有一些有点看不清是吧？啊，搬一个，那白棋粘上。对，他粘住了，我不知道他是不是对形势判断不这个太过乐观了一点，乐观了，有点乐观了。有哪个地方有问题？是的，是吧？现在搬这个总算捞回来，总算现在咱们看啊，嗯，这个黑棋在这逃回来，你黑棋就是白棋逃回来，两边都回来了，黑棋就捞了点这个空，这个地方其实让白棋也等于一手棋把它都连回来了，嗯，这个棋是白棋便宜了，没错，黑棋得到的主要是把这个角给吃套了，对，把这个角给吃着了，对，哎，但是这个总的来说白棋便宜的棋，这个白棋破空破的简直成功的，太成功了，是吧？啊，不能再成功了，这个他贬一个，这个白棋铁厚啊，是的，比较厚。你这个是要走这个，嗯，是吧？他这儿双一个，走这个，嗯，哎，这个棋呢，你是要粘上，粘上，但这一带还是欠了很多目啊，哎，而且这个味道还有点恶，这里。这个对，那个地方实际上是有棋的，是的，比如说他这个扣打，对，扣打是本身如果劫财特别有利啊，他只能这样走这个，对，一提，哎，然后如果这样特别有利。这一段呢，实际上如果劫财，如果有连环，现在还不行，现在被吃掉了。啊，对对对，这样现在有吃，等于他提掉先手。是的，但提掉先手的话，这里就挖断了。对对对对对对，啊，这个他是提这个先手。对，提一个先手。等于这提有挖，你走这个，他这有个断。没错。哎，这里有个断，就打劫。因为黑棋现在只能这样吃，如果这样吃的话，被靠断了。对，这还有这个。啊，所以你这个棋其实是要劫财充分有利的话，实际上还有个打劫的问题。嗯，是的。哎，所以这个棋啊，下到这个时候，对，下到这个时候，白棋呢走什么？白棋走官子了吧？他是走的这个打吃。对，打吃。其实这个时候白棋收官即可，他走这个，他把这个顶一下，是吧？顶一下，顶一下。这个普通是应该走这个，按理说应该爬过的，这个，大概白棋挡这个，嗯，可能就这样收官了，嗯，也许是一个官子棋，或者说白棋小胜的棋，嗯，白棋就这个赢应该是不成问题，我觉得，嗯，哎，这个劫可能就先不打了，嗯，哎，但是呢，这个时候黑棋走什么呢？黑棋爬了一个，他可能还是觉得自己不是很乐观，所以想拼抢一下。他先粘住啊，他先粘了一下，粘一个是吧？把这个粘掉，粘住是吧？啊，哎，粘上之后呢？啊，然后打了一下，他打一个很机敏。对，先打。对他打一个，他就考验一下白棋，你肯不肯忍回去？忍，哎，回去的话，这个没提着就差一步。他是提的这个。对，他提了这个。这里就已经白差三目了，有可能。提这个，哎，他提了这个，他也没打。嗯。他走什么？他爬了一个。他爬了一个。他觉得这一下他已经护住了，提了，然后断了之后打过去，这是一个接不归。这个现在就已经没有棋了。对，刚才我们是要白棋要提在这儿先走，这里挖。对，他打的时候，白棋是应该提回去的。是啊，说他白棋把这个拐下来了，拐下来其实也很大。那这个棋啊，他那个你要是爬他挡或者大飞，那个就暂时是。暂时他也没走，他是走什么？他如果你要走那个，他还不行，这块棋还没活呢。他就把他并回去的话，他就哎，这个棋没活，这一走这个没有活呢。哦，是的，等于这成了先手了。嗯，好，他一拐，这个棋还得跟着走。嗯，打吃，对吧？嗯，他把这个吃一个，他把这个提一个，是吧？对，提这个。嗯，这是活了，是吧？对，是的，这个活了。他呢，这个棋白棋又把这个挡住了。嗯，那这个棋，黑棋这个挖一下，嗯，打一下，我也不知道他为什么要挖一个跑去。不，他是先手，总是他的先手啊。他想先把这个官子收了，是吧？先手也没关系，别的地方也没有什么特别大的官子，大的，嗯，粘上。其实现在我一提这个俩提的，你刚才说的这个段还是又有了，对啊，是吧？所以我就不知道他为什么要挖一个。我想他不挖不是没这招吗？对，
不爱。比如说走个别的关子，把这个夹住之类的。夹住这个夹住这个是普通，哎，倒是这个是比较普普通通这样的，不要挖，直接走，打了就粘上。但是关子这个棋也已经输了，要收不赢，收不赢了。现在是白棋的控啊，要正常收的时候，白棋控多。对，现在应该是白棋赢了。现在他没有走那个，他是走的什么呢？他走的虎一个，虎了一个。他这地方有个毛病嘛？现在就像我们刚才说的这，他先是把这个提了，把这个提了他先提了一下，这个然后白棋下的还挺特别安全，他就把这个提掉。不走他打吃粘上黑棋先手，这个很大。是，他本来他要摊一点可以断，摊一点。但是断的话，黑棋就不用补这一下，他肯定这个顶先手就不用补。对，他提了就非常强，以后还真的瞄着这个呢。对，而且这个提掉之后，白棋特别厚，黑棋找白棋劫财就不好找了。对，如果你来挡这个，他还真有可能给你打这个劫了。对，打这个提这个劫，这脚上很多劫财啊。对。然后黑棋就找不到劫财，这只有一个劫财，然后这都不是劫财了。这个都不见得是劫，这都不是劫了的。这个不是劫这个不是劫，对，这个都死了。如果断的话，是。所以这个，你看这样的，假如说这样，对，这样走，你走这个的话，它有可能粘上了就，这样就死了。这样就死了，这是瞎劫。对，就不能死。找了一瞎劫。对，这个棋就。真的是你这结束了，走这个他靠走这个他就长了。没错，这打这个就一路跟着走，这个棋就整个这个都死掉了，已经死了。这个不行的。所以这个棋有这个他都强硬了，他提在这儿就强硬了。没错，这个棋是黑棋在这儿啊，是这样的。对，所以黑棋没办法，还得补。我觉得这个就本身你要挡啊，输就输，赢就赢，只能挡。该挡就得挡，是吧？不能说老是脱先。要么检查的话是前面的错误，就是这一类的，你应该先要收官也应该搬了打了，那么效率高。现在这么走被人家打通的话，这个棋应该是不够。我是觉得这个被人家先手挡下来实在是太痛了。这怎么也得是不是断了拼一下？对。那么现在啊，他是走的这个。这个补啊，我觉得是也很大。对，他说希望是这样，走这个，走这个，收官继续收官，收一下。但这样可能黑棋也稍差一点的样子。应该稍差，但是可以收这快棋啊。但是他这个棋柯洁来得狠了。柯洁这个时候啊，他选择的特别的狠，他走的什么？他走这个。这招棋说真的是一个，是一个叫，比较狠的招数。假如你走这个，他虎一个，对，虎一个。那么说我走这个，他做个眼，对，然后您挤这个，接上，对。那我搬这个，然后他挤断，能行吗？是这样吗？是不是可以让他收气？他要吃你怎么样？还有这招啊？敢不敢这样？只要这个你有个尖，对。你有可能歼我啊！我挡你吃，我回来这打劫不行，只有走这个，咱走这个。鸡蛋，这个劫反正肯定不用看了。我不用这个，爬这个啊、这个打劫，打劫，是吧？这个就打这个劫，你要么就如果打不过的话，这样是一个叫。这个黑棋不行，对吧？这个黑棋不行，所以这是个打劫了又。是的，有这个棋啊，还真是有这个棋。看看，在这个棋，当然这一挤真的是有棋。确实有棋了，觉得好像没有办法抵挡，至少是要收气了。反正这个气怎么个收法的问题？这打吃好像不好办，你粘上一场可能气也不够。对，但是至少是个打劫。对啊，而且这一收的话，这木一更没法看了。对，刚才我们简单的收，就是白棋小飞尖住，然后跳一跳，就觉得黑棋已经贴不出木了。当然是尖这个啊，不是就尖这个的话，它有一个这个。对，有个单虎，很讨厌。是的，你点是不行的，原来搬了在这火棋，只有离这个是吧？这个，这是好像是没有变化，是吧？对，没有变化，这个棋应该是白棋有棋。柯洁看到了这一手棋，他一尖，那怎么办呢？
按常理来说，黑棋是点着吃的，但是点如果现在点的话，白棋有个拖，如果虎珠他先手一挤的话，你这一挡已经是个大劫杀了。如果说你要挖呢，他打吃这一尖底下又是个劫。他个对。他怎么都是个劫？他是要这样，挺讨厌的。不是，他要这样，他要这样，他要这样，就他叫活回家。他只要有个劫就行。他回家一点即可。对。就这样回家一点。是。他只要打这个劫，打这个劫呢，你就白来的嘛。对。比他总比大飞强。是的。这个棋就不行了，所以呢，黑棋最后也在玩钱，要想吧，想想办法。他走的他是搬的。他搬的。搬的时候当然不能搬，因为这个棋你就。这死了，完了。嗯，所以这个棋它是拖一个好棋，拖一个好棋。你走这个，它是有打了尖，就像刚才说的啊。嗯，这个回家，这怎么都是个劫。哎，而且他还先搬了，没有办法进杀他。哎，他这可以先搬掉啊。走了，你粘上，他这一尖回来。对。哇，这是打劫回家，这个太大了，是。所以不行，这个时候一拖，这个真出棋了。嗯。黑棋走这个，他来做这个劫，挤一个，黑棋提劫，那这个劫就太容易了，白棋顶一下，顶一个，先手，他只要赚一点便宜就行，他站回去。对，你如果提这个被他一打，你这受不了。你要立一个是普通的，但是他害怕他劫，他就粘上了。但这目数已经亏损，人家接先手还亏了，亏了，这个不行，他提一个，那黑棋没不住了，只能提站回去。这个完了。这个成了打劫活了，这个打劫活了，提这个，他先提了一个，他一走这个，白棋一顶，这完了。你说你这一挡，他一提，这还一堆劫财。不，这一走，这本身打劫了，他不管立干或者怎么都是打劫活。都是打劫。这个棋到这个时候，这个棋白棋啊，下到这一手，认输了。这个棋就是白棋把朴廷桓啊，柯洁赢了朴廷桓。对，这个，没有办法，这个劫已经无以为继了，没办法了。应该说柯洁下的比较好。对，这块棋好像这里面这个掉进去之后，这白棋非常的，这破空破的简直太成功了，不是一般的成功。这个中间，大家斗力斗的是黑棋，最后完全失败。那么柯洁赢了朴廷桓这盘棋之后呢，就夺得了这个。智英赛男子个人的冠军，好，祝贺他。好，我们的讲解就到这里，谢谢您收看，再见。再见。